近期第二站，我哋嚟到柬埔寨，由中国与柬埔寨联合打造嘅史诗舞剧《吴哥的微笑》喺柬埔寨潜粒上演将近十年，曾吸引咗180多万嚟自世界各地嘅观众。《吴哥的微笑》是面向世界各地游客打造的商业化演出，按照国际视野、中国创意、柬埔寨元素的理念来创造运营。从资料的学习啊，还有我们到了那个吴哥，到了吴哥进到那个景区里面，完了我们到那个实景去参观他那些壁画，就是我们所有的舞段，所有的在里面吴哥微笑里面展示的东西都是原汁原味。据介绍，演出讲述柬埔寨神话历史故事，融入奔波音乐、博格道舞术、仙女舞等柬埔寨文化艺术的精髓。演员们由业余走向专业，由小舞台走向大舞台。现时各地逐步开放，吴哥的微笑亦将在更大的舞台上演，令更多的人看到由中国创意呈现的柬埔寨传统文化。